我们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如何缠公路车的手把带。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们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下如何缠公路车的手把带。一般公路车的手把带，它拆开来大概就是有这些东西：2卷这个手把带，然后2个尾塞。跟2个这个贴纸，这个贴纸就是收尾用的，手把带最后你就用这个贴纸来收尾。我这边手把带买的是黑色的，因为黑色的它比较能够耐脏，其实它还有很多其他的颜色，那各位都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颜色。手把带这种东西，其实它就是一个消耗品，如果脏了或者破掉之类的，我们基本上就会把它整个换掉。所以我个人会比较建议不要买太贵的手把带。看个人能接受的价格，那我个人一般比较能够接受，比如说200多到400块左右的手把带，这样子如果说一段时间要更换的话，也不会说太心疼。在手把带的材质部分呢，最近这几年比较流行用矽胶的材质，除了矽胶之外，还有一些像什么软木的材质啊、海绵的材质，各种不同材质都会有优缺点。今天因为我选择的这个是矽胶的手把带，就稍微来说一下矽胶手把带的优点。矽胶手把带它的优点就是说它可以直接水洗，或者你直接拿湿布去擦，如果你弄脏的话，或者你可以拿牙刷加一点牙膏去把它刷一下做清洁。现在因为科技的进步，所以在这个矽胶手把带里面有一些它会标榜它会抗 UV 啊，比较能够抗日晒，然后久了之后比较不会黏黏的。其实这一卷矽胶手把带呢，我买了也好几年，之前有比较在骑车的时候买的，放到现在我感觉它的品质还不错，也没有出现这个老化的现象，拉起来这个弹性都还有，不会说一拉就断掉。这个起码有放了可能大概有5年以上了。像有一些海绵状的手把套，它可能很便宜，100-200块，但是海绵状的，第一它可能容易流手汗的话就会发臭啊，或者海绵容易破掉之类。不过这种都是很便宜的东西啦，各位可以自己亲身试一试，看看你自己喜欢什么的材质。在购买的时候，有一些手把套呢，它会强调说它是加厚的。加厚的好处呢，就是说，因为我们在路上骑车多少它都会有一些震动嘛，它的材质越厚的话，它就是比较能够吸震。材质上真的有很多种，各有优缺点，还是建议各位如果在经济范围内的话，都可以试看看。这种东西消耗品，不要买太贵的。这边是我买的这个手把套的这个牌子，它叫 VV Max， 这还很早之前买的，那个时候买是380块。我最近搜索了一下，网络上面最便宜的也差不多要接近400块了。稍微介绍一下手把带，给各位做一下参考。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实作的环节，还是要不免俗的呼吁一下，麻烦各位朋友动动手指，帮我按个赞。那我们就开始咯。各位可以看一下，像我这个公路车，这个原本的这手把带，整个都黏糊糊的，而且都好像碎开这样子。因为这个车是放了蛮久没有骑啦，所以才会这样子才来做更换。要拆卸旧的手把带呢，首先它这个尾巴这边有一个尾塞，这个先拆下来，然后这个煞变把这个地方，我们要把这个翻起来，这样把它翻开，尽量往前翻，翻成这样子就可以了。因为手把带有很多种缠法，那我这种缠法的话是要从这个里面这边开始拆，不是从尾部这边开始拆。先把我刚刚说的那个收尾的那个胶带把它拆下来，这样子就可以把这个手把带把它拆下来。像我拆下来的这个旧款的这种手把带，它这个后面就有背胶。一般矽胶的手把带呢，它是没有背胶，因为矽胶跟这个把手的金属呢，它就会有一定的摩擦力。一般来说，有这种胶的手把带，在你拆下来之后，这个地方都会黏糊糊的。你可以用除胶剂把这个手把金属部分都清理干净。公路车的把带有很多种的缠法，缠法没有所谓的哪一种对，或者是哪一种错。因为现在新款的这种煞变把呢，它的线都是走这边的，所以我这种缠法是从下面缠到上面，这些线要做调整或是更换的时候，
你的把带呢就不需要整个都拆掉，你的把带只需要从这边拆到这边那你就可以做这些调整。先我这种缠法，我们在开始之前需要先剪2块这个把带下来，垫在这个地方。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没有金属的部分？这个地方感觉会有一个 gap， 还有这个上面就是这个煞变把跟你的这个把手的之间，这边也有一个凹洞。我们需要剪2块来铺在这个上面，这样子等一下卷起来之后，这边会比较顺畅，比较不会好像有一个下陷的感觉。这一块的大小，我们就把这个把带放在这个地方，就是把这个金属的部分稍微把它包起来，这个长度这样就可以。就是这个长度，我现在就先把它剪一段下来。上面这个地方这个凹洞，稍微量一下，大概这个把手的这个宽度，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再把它剪一小块下来。所以我们现在就会有2块。等一下我们缠到这边的时候，就把它摆着，然后把它缠上去，这样就好了。我们要缠这个把带的话，从这边看过去，要逆时针的方向。这个下把握的方式是这个方向，一般有时候会这样子往外面出力，所以我们方向一定要这样。如果方向反的话，这个地方就会很容易松掉。开头的地方至于要凸出来多少，各位可以自己试一下。一般可能大概都要露出来一半。细胶的把带这种有点弹性，你如果露出来太少，它会不太好反折。可以把这个头从这个下面开始，下面偏内侧一点点，这样子的话会比较好看一点，因为瑕疵会在里面，这样会比较看不到瑕疵。卷完第1圈之后，我们可以先把它往里面塞，拿这个尾塞的套子先塞塞看，长度是不是够，是不是好塞。如果好塞的话，我们再继续往下缠。如果你不这么测试的话，整条缠完了才发现这个尾巴的长度不够或是什么塞子不好塞，那你得整条又重新拆开，就会非常的麻烦。然后我们就要开始往上缠，一般我们会重叠大概1/2到1/3。你可以先试着用1/3看看，如果缠到上面之后还剩下很多的话，再把它卸掉，然后调整一下距离。把带在缠的时候，我们都要稍微施一点力量，把它拉扯一下。如果没有拉紧的话，它很有可能用一用就会松掉。那我们就继续把它往上缠。在缠这个弯曲的这个部分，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下这个角度。你这样子没拉紧这个地方，就有可能会开开松松的，或者下面这边，你看它像这样子，就会开开松松，就不好看。拉的角度要对，它这样就会服帖。然后我们到这个地方的话，这个煞变把的这个套子一样，我们这边也是要把它往上翻，尽量把这边露出来。主要把带一定要覆盖到这个间隙的这个地方等一下盖起来的时候比较不会有露出缝缝，不好看。这里的时候，我们就要把刚刚剪的这边这一块，把它放在这里，把这个把带拉紧，把它这样子压住我们放上去的那一块。然后这个是下面这边的最后1圈，然后好了之后，我们从后面这样子直接往上，这样就可以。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交叉的样子。然后到上面这个地方，我们一样刚刚剪下来那一小块，就把它放在这个地方凹洞的这个地方，然后直接把它盖过去。这样子继续往这个地方缠，到这个地方再稍微暂停一下，我们可以把这个煞变把的套子把它套回来，看看有没有露出来，或者是有没有缠好的地方。如果有的话，就立刻修正，比较不会说全部都缠好了，然后套回来之后你才发现，有漏缝不好看之类的。我们把套子套回来之后检查，看看有没有露出来。还有内侧这边看看有没有露出来，检查过都没有问题之后，我们就继续往这边缠。这个弯角在缠的时候也要注意，没缠好没拉紧的话，这边会翘翘的。最后如果缠好的话，我们就用它附的那个修饰胶带把这边贴起来。那我个人呢是喜欢用这个电气胶带，因为这个电气胶带可以拉扯，稍微有点弹性，粘起来会比较好看。电气胶带差不多缠2圈就可以，再把电气胶带剪断。
胶带的开口呢，最好是收在下面，这样子的话会比较好看。我们最后缠好之后，我们稍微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像在这个正中间这个地方，都不可以有露出来，还有内侧这个把套这个地方，不可以有露出来。我们现在看一下上面这边，上面这边这个地方，我是用电气胶带把它缠起来。另外一边的话，缠法一样，然后有一些方向就刚好是相反的。我们今天这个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我们下一集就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更换行李箱的轮子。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个赞，然后分享我的影片。我们下次见，拜拜。